是啥物拢无，越过头会看到，花开花谢香落土，春去秋来日头笑，拢是岁月的暂时，美丽的相逢。 吹啊吹，你我付出的爱袂消失，会一直生。路吹啊吹，你芳枝的心，起起落落拢是缘。感恩一世人吹过的风，感恩一世人揽过的雨。 若是你我吃过苦，幸福的点点开花，慢慢结果。感恩行过坎坷的路，感恩听过的失败的错。若是不捌跋一道，哪会画出人生？ 好困啊！是啊，下晡的时阵你陪伊耍，伊足欢喜的，耍甲真忝，一时仔就困去啊。啊，静静，你毋是讲惊带阿峰出去，别人会用奇怪眼光看伊？要看就互因看啊，啊袂当因为惊人看，就甲阿峰拐起来。而且伫我看起来，阿峰甲别个囡仔共款，是健康是正常的。 啊，袂晓行路，是有关怎？美人鱼嘛袂晓行路啊。你最近拢伫看美人鱼的故事啦？结果啦，刚才我有带着你。啊，你哪会用安尼讲啦？若毋是因为你哦，我真正毋知影要用什么款的态度面对阿峰呢。 我也毋是无怨叹过，啊，毋过怨叹有啥物路用？路也是要行落去啊。一开始人咧看阿峰的时阵，我嘛是足艰苦的。毋过时间一久，我的心就亲像石头共款，啥物拢袂惊。干嘛呢？ 今日阿峰伫公园讲的代志，你有啥物想法？阿峰讲啥？哪会遮紧就袂记啊？啊，就伊讲想要爱一个妹妹。囡仔人讲的话，你嘛藏伫心内。其实我嘛是安尼想。你阿峰拢已经5岁啊，咱应该阁生一个来陪伊啊。毋过医生讲哦，我知影医生讲咱无应该阁生，啊，毋过咱两个人身体拢遮尔啊健康，生出来囡仔哪有可能问题？阿峰会安尼，一定是因为咱生的关系。咱阁生一个好无？我相信后一个一定是健康的囡仔。你是领导唯一的后生，我有责任替领导传宗接代。别管啦，啊，生囡仔毋是家人为着传宗接代啊，你毋通有即款压力甲想法，好无？这毋是压力，是我的责任呢。你是咱家的孤囝，阿爸一定嘛足希望咱会当阁生一个。不过阿爸哦，毋捌安尼讲过啊。伊无安尼讲，无表示无安尼想。哎，要生毋生哦，还是咱的代志嘛。对，
是我想要搁洗一个。这件代志哦，免遐尔着急，咱豆豆考虑啦。是安怎你无爱答应？你是毋是感觉咱两个人的基因有问题？无啊，我无感觉咱的基因有啥问题啊。那安尼就搁生一个囡仔啊！随缘啦，好无？你答应啊？妈，请你赐予我一个囡仔，不管是查甫还是查某拢好，只要身体健康，我就真满足啊！拜托你。妈，关娘仔是不是真的这么厉害？要生囡仔来救伊就会呢？是啊，那我求伊，予我一个妹妹，伊会答应无？你是安怎遮尔介意妹妹？我若生弟弟，敢毋好？我袂，我妹妹较古锥，我会用甲伊放头毛。好啦，啊，毋管是弟弟还是妹妹，我拢希望伊会当亲像阿峰遮尔乖，遮尔体贴。啊，搁有会怎会行？哎，当事啊，当事啊，陈当事，什么代志啊？你咧想啥啦？啊，你上班一向是第一认真的人呢，要坐你遮发呆呢。讲啦，有什么代志啊？讲啊，咱实在就毋是一工两工，对无？有什么代志袂当参详啊？除了钱项哦，剩的哦，拢好讲。阿红啊，我问你哦，假使讲有一间面单，你第一摆去食煞食歹腹肚，那安尼，你敢会搁去第二摆？啊，就是讲巷仔口身躯迄几间哦，啊是正手柄啊倒手柄，食歹腹肚我袂搁去哦。毋是啦，是啊，到底是安怎？袂紧讲，业着。是结婚啦。说啊，是安怎呀？伊想要搁生一个。生一个，安真好啊。啊是讲甲面单有啥物关系啊？无啦，甲伊面搭无关系啦。我的意思是讲哦，甲阮阿峰啊，这个状况，啊医生嘛有讲，我甲结婚的基因哦有问题啦。我是惊讲又搁生一个无健康的。是啊，既然安尼，素啊，哪阁想要生一个？啊，伊就认为讲阿峰会安尼行为懒散啊，只要后一体哦好好照顾，绝对无即款的问题啦。啊，这个问题哦，恁这做外人的，真正足歹替恁做决定啦。啊，你自然就好啊啦。你看，迄天公伯啊哦，若是要互你一个囡仔，你安怎挡哦，你就挡袂掉啦。啊，伊若是感觉讲一个对恁的考验已经够啊，啊，你救你嘛救袂来啊，对无？董事啊，我这有一批货哦，爱麻烦你处理咧。是。10工要赶10万台哦，经理啊，这可能是有过困难了呢。麻烦咯，找无厂商甲接啦。就是因为安尼，唔才会麻烦你，因为你有经验嘛，而且你甲遐个厂商关系阁真好。相信哦，你
你一定做会到啦！加油加油！经理啊，我讲咩？哇！10万台计算机呢，这量遐大，谁敢接啦？今日经理头先要来创治啊！我听讲哦，最近顶悬顶也是顶甲足暗的。你这单若是做无好，万岁抓你抬头。甲你保重。应该是袂啦。唉，想安尼济嘛无路用啦。我看我是赶紧打电话找厂商较要紧啦。已经是第11间啊，国父革命拢已经成功啊，不过我也是失败。要安怎才好咧？剩8天尔咧，要哪有可能？王老板啊，咱个合作遮尔久啊，对无？即届哦，你一定要甲我斗3工啊，吼，拜托一下啦。袂了。好啦，歹势咧，甲你叫了。陈同志，我就知哦，你一定搁留咧加班。啊，我甲你炸食的啦。多谢啦。讲找无厂商甲你斗做。你直接甲经理讲哦，这个条件哦做袂起来啦，要哦加按几工啊？啊，若无绩效也有悬啊。这个厂商哦无可能配合的嘛。袂个啦，啊袂到最后，我绝对袂放弃。这是我做代志的完成。拜托诶，你莫遐惊好无啦？敢讲吼，你要为着这个工课，参加连拢我爱过来哦。收收诶，要吹吼，明仔载才来吹。即摆先转啊，紧的啦。好啦。明仔才吹啦。同事，你倒来。你是安怎？这么无精神，是不是伤忝啊？好啦。是我让我一讲。好啦，先莫想遐多，去洗身躯，好好休困。明仔载毋才有开来继续拍拼。
囡仔上幸福啦，无烦无恼。别看啦，阿峰哪感觉有淡薄发烧啊？哦，是有小可感着啦，啊，毋过伊先讲袂要紧。啥物你袂要紧啊？但阿峰的身体有甲一般囡仔无共款啊，真真彩彩一个感冒，对伊来讲都足严重的呢。你是有伫关心无？啊，有想有讲要带伊无？毋免啦，其实已经发烧2天，今仔日有好真济啊。对啦，你敢知影？阿峰真正足爱去上课，今仔日一直吵要去幼稚园，我无互伊去。啊，毋过伊嘛足大心的，佮甲我回信咧，讲害我遮尔啊无用。伊佮有画图呢，你想要看无？要安怎咧？可是讲今仔日也是找袂到手伤，是要安怎甲经理交代？我一直都遐尔拍拼，认为只要用心去做，无啥物做袂成的。敢讲今仔日因为找袂到手伤，交袂出货，就爱叫人死头路。安怎？有着公司的代志去袂去？歹势啦，甲你吵起来。有要紧啊。是讲哦，甲烦恼的代志藏伫咧心肝内，是会来伤呢。你甲我讲无？啊，公司的代志你又无了解，有啥物好讲的啦？啊，哪会毋捌啊？你之前毋是有讲过，即摆一定带量真大，啊时间搁短，啊毋过若是赶一个，应该是做会出来。现在到即嘛是无人愿意食。我是咧想哦，是毋是恁公司的条件上过严格，还是计数无够好啊？哪有伤过严格啦？啊，一切拢嘛是照公司的规定，应该偌济钱就偌济钱啊。啊，较早都无即款的问题，啊是安怎即摆就袂用的？我看拢嘛是遐受伤啦，无担当，敢若想要食无较轻松的。我毋是安尼讲啦。啊，虽然这条件公司有规定，啊，毋过这规定嘛是会当变通的嘛。就亲像我之前咧上班的时阵啊，我较歹做一定拄啊无人愿意食。啊，毋过若是甲条件放互零的，计销开较好的，代志就解决啦。而且哦，我是感觉你咧做代志有时阵对人的态度上硬啊，若是会当放较软的，话就较好讲嘛。你是捌啥啦？啊，我的态度会搁安怎？公司的规定就是规定啊。哎，你哦，已经真久无出去上班啊，唔知影即摆人哦做代志是安怎做，莫点遐后要出主意啦。我知影我的主意无算啥，我只是烦恼你逐工拢咧操烦工课的代志，若心情无好，身体嘛会歹歹去。你顾好你家己的代志就好啦，啊，唔知你伫咧无影响，连顾一个囡仔拢顾甲破病啊，我安尼无要无紧，我逐工为着公司的代志，已经有够烦恼啊！我拜托你，家囡仔顾好，莫顾我操烦好无？我知影你今日心情好，知影我心情无好，你就点点啦。我逐工遮尔啊拍拼，拢嘛是为着公司，为着这个家。囡仔破病，我家己嘛顾袂着啊。即马公司又要赶出货，到即马连一个手伤我拢找无啦。我真正毋知影是安怎我遐尔啊拍拼，天公庙就是看袂着，啊是安怎天公庙就是要来处理我啦。你这咧哭啥？三更半暝哭到遮大声，厝边头尾拢互你吵起来啊！你
这尔大声啦？好啦好啦，别哭别哭，好，别惊别惊，慢点食好，慢慢食别哭好，乖乖乖乖好。阿峰啊，是的啦，爸爸哦，甲你吵着啊，爸爸抱吼。是的啦，爸爸哦，毋是挑故意的，来我抱一下吼。啊，我是你的爸爸咧，我抱一下是安怎啦？阿红还阁细汉，不过你心情无好，伊拢知影，当然无想要互你抱。这即嘛是安怎啊？我逐工伫咧外口，遮尔啊拍拼，啊，即摆倒来厝诶，连囡仔拢无爱插我笑。你应该啦，啊心情无好对我发脾气就做拄煞，搁牵拖阿红。好啦，你看阮两个人这尔无顺眼，我即摆就带阿红转去我后头厝。妈妈去倒位？转去外妈因兜。爸爸嘞？爸爸咧生气，咱先莫甲伊吵。妈妈，你真是爸爸的气哦。阿红，拄则爸爸对你遐尔啊大声，你一定足惊的吼。妈妈，爸爸一定是心情无好。妈妈，你莫生气啊。妈妈无生气啦。那安尼，咱来等。咱先去外妈因兜，日间再转去厝里。拄则我实在是伤过超过啊！撇分平常时照顾阿峰已经有够辛苦啊！阿峰破病，我竟然阁怪伊，连阿峰哦嘛叫我惊着。我实在是无路用啊！家己工课袂顺，竟然甲开出伫母仔囝身躯顶，那安尼，我算啥物查甫人啊？所以你就带阿峰转来哦。这个同事吼，实在真过分啦！伊若来吼，我才好啊甲教示一下。卖啦，母，伊最近工课压力已经够大啊。啊，你甲我斗，敢毋是爱我替你出气？我毋是迄个意思。我吼无百日红，人无千日好。心肝头吼，都爱放互较开的，迄路吼才行会快啦。这同事吼，也着搁上班，也着搁爱顾家，压力大吼，心情歹加减下的嘛。你毋着爱较体谅。我知影，你吼一定嘛无甲我好过。查某人吼就是安尼嘛，有时阵吼
心肝内的苦讲袂出嘴，敢若会用个目屎吞腹来。啊，你若种有时阵吼，迄气喘袂过来，啊，脚行无步，你着带囡仔转来行行踅踅，哈。啊，是毋通亲像今仔日安尼哦，半暝啊囡仔带着转来后头厝，呾这是算啥？囡仔搁咧破病呢。做妈妈的人哦，毋通遮任性啦。知影。天要光啊啦，你紧去困一下，困的吼，凉茶转去，毋通互同事烦恼啦，吼。你哪会坐喺遮啦？你是第时转来的啦？阿母，我昨暝就转来啊，也毋过我惊去搅吵着恁啊，所以我就无甲恁叫。哎呦，戆嘟嘟哦！啊，半暝啊落水遐重，你怎坐喺涂骹哦？入来啦。是的啦。阿母啊，你哪安尼讲啦？碧芬啊吼，有影毋捌代志啦。你心肝烦哦，伊也毋知影讲甲你斗体谅，啊无代无志哦，走转来后头厝。是我这做老母的吼，教无好势啦。无啦，阿母，你莫安尼讲啦。你安尼讲，我真正足见笑的呢。碧芬哦，无做毋对代志啦，是我脾气无好，工课哦无顺利，毋才甲气哦拢出伫母仔囝身躯顶，应该悔失的人吼是我啦，是的啦。我来传啦，准备食早顿啊哦。碧芬啊，碧芬啊，啊，你的手哪会遮尔粗？是毋是因为做代工？从来无法度甲做小姐的时阵比啊。碧芬啊，歹势啦，昨暝哦，我对你发脾气，啊，毋过其实我毋是伫咧气你，是咧气我家己啦。原本我掠准讲哦，只要我肯认真打拼，无啥物代志是做袂到的。亲像我认真读书，考着好的学校，我打拼做工课，得到头家的信任。不过最近哦，毋知影是安怎。毋管我安怎认真打拼，有一寡代志，就是我都照我的想法去完成啦。啊，公司的代志是安尼，即马连阿芳的代志嘛是安尼，我真正足气的。你莫安尼想啦，人哦，拢会有无顺利的时阵啊。你要亲像阮阿母讲的，心爱放互开，
路正行会快，啊困难，毋才有法度解决。昨暝的代志哦，咱搁讲啊，迄拢过去啊。咱两个人哦，还阁有少侪路爱牵手要定行呢。咱来等。你看那个案子，老板会不会接啊？袂用你啦，头家啊，拜托一下啦。都毋是我无爱甲你斗相共，但是你的量太大咧，遮短时间内，我就可能赶会出来啦。头家啊，我看恁公司的员工哦袂少呢，假使我能当加班哦，认真做，一定会当完成啦吼。但是我头家也是你头家，我讲赶袂出来，就是赶袂出来啦。金芳无好势，金价就无好大家，赶出来品质袂好啦。但是，师弟，你去找北京。歹势啦，交了啊。你咧做代志，有时阵对人的态度伤硬啊。若是会当放较软的，话就较好讲啊。头家，我毋是叫你去找北京，你莫甲我入啦，无效啦。是的啦，遮尔麻烦的订单哦，硬要叫你接，实在是我的毋对啦。也毋过我会来找你哦，就是看到恁公司的能力啊，我相信哦，恁一定有法度会当完成的啦。头家啊，原本我提出申报的条件哦，确实是较硬啦。啊，因为即摆的状况哦，也较特别，我想我会当向阮公司争取较悬的绩效，因为你叫你的员工加班哦，嘛是爱付互因加班费啊。啊，你感觉安尼安怎？我甲你讲，抬头生意有人做，了钱生意无人做，看你要搁加偌济绩效。每一个加5角，安尼好无？还阁有啦，假使讲会当伫咧时间以内完成，而且哦每一个拢合格，无叫人退货，那安尼我阁会当向阮公司哦争取另外一笔奖金哦。啊，以后阮公司若是有啥物订单，我哦会尽量找你合作，安尼好无？好，谢谢哦，头家，多谢咧。随什么样？随动工。无问题，无问题。喂，喂，结婚啦！我甲你讲，我找到包厢啊呢。真是嘞，我就知影你一定做会到。迄嘛是因为听你的话啊，甲态度放好软，绩效也好悬哦，我毋才找会到的。阿爸讲的无毋对啦，听某喙大富贵啦。也毋过吼，啊，毋过安怎？后来哦都要赶回来啦。啊，即个找的包厢哦是新的，足侪代志哦因拢毋捌，安尼我袂放心啦。所以我有可能哦要住伫因的工厂哦，一直到货哦拢挂出来为止呢。不要紧啦，你去无闲，厝内底代志你免烦恼。好啦，啊辛苦你安尼。袂啦，啊你家己身体要注意，爱会记咧食饭哦。好，我知影。
哎，陈老师，恭喜你哦，总算找到厂商愿意甲你配合啊。是啦，啊，毋过即马才是真正开始要拼了。真正要拼，安怎讲啊？ 10万台呢，一礼拜以内哦，都要赶出来啦。而且这个厂商哦，又搁是第一届合作，若是无较拼的，要哪赶会出来？你存这要要创？你要带人了？对啊，若是无安尼哦，是要哪赶回，对无？好啦，我先来哦。公司哦，就交好你啊，哦。哦，交好我。交好我。陈老师，啊，做是做个遐拼啊。辛苦呢吼，多谢多谢。啊，刷落来哦，再麻烦大家呢吼。没问题。谢谢呢。已经2天无转来啊！伊即马一定搁咧无闲。若照伊的个性，话若无挂出来，伊是无可能好好休困的。有诶，拢 OK 啊。头家啊，多谢你呢，咱总算一家伙哦，拢赶出来啦。哈哈，袂用3暝3日啦，忝哦。中昼我请，无咯，头家啊，这顿哦，应该是我请才对啦。但是我头家，你头家，我讲我请就是我请。哦，是啦是啦。头家啊，这届真正要感谢你呢。什么你咧感谢我？应该是我爱感谢你。你敢知影我少年的时阵我哪落拼死？拼到用要歪腰去，大家拢叫我拼命三郎。这看得出来啦。若是无较拼的，头家，你今日嘛袂有这间工厂啊，吼。是讲咱人哦，若较好嫁了后，拢会较懒死、较办单。即摆就是看你这拼死，我往那底咧拼落去。嘿嘿，咱讲实在，即批货哦要拼哦，真正有够硬斗的。若要换做是别人哦，早就放弃。是讲你哪有法度这么坚持？这哦，这应该跟阮阿爸有关系啦。做人当然啊，做牛就拖啦。咱人哦，若会当做工课，就唔通嫌艰苦。啊，人若交代代志互你，就表示伊信任你。迄当阵哦，时间已经足晚，也毋过阮阿爸煞坚持要甲代志做好完了，才要转去啊。哦，害我巴肚枵干哦。阮阿爸甲我讲啊，这件代志哦，应该要做好，就一定要家己做好啦。这哦，对我影响足大的。真正人咧讲的，好产地不如好子弟。恁老爸真够教囝，这点我会好好甲伊学习。哦，后家啊，莫安尼讲，唔敢啦。若唔敢哦，你讲假话一定爱记哩哦。啊？你袂记你甲我讲假话哦？你甲我讲货赶出来了后，要替我争取更较好的利润，更较侪订单，有无？有啦有啦，
这当然无问题啊。参你遮拍拼哦，一定有前途。多谢多谢。是，你等来啊？是啊。哎，我来看哦，3暝3日，总之你个所有的会哦，拢赶出来啊。这3天哦，你一定无好好食，嘛无好好困。会晓袂？我去煮物件互你食。好啊，拄啊吼，我嘛就是要食一碗烧烫烫的面啦。那阿峰呢？啊，伫咧房间困啊。几若天无看到伊啊，我来甲伊看卖咧。阿峰啊，这么济天无看到爸爸，你敢有想我？歹势啦，爸爸都无时间哦，会当好好陪你。恁讲爸爸若是有放假哦，一定会带你出去佚佗，好不好？陈老师，这10万台计算机，你竟然3天就甲赶出来，你还拼要创啥啦？想要升官哦？无啦，我才无安尼想咧。我只是哦，是要甲代志做好啦。你拢毋知正正大家偌烦恼哩，烦恼吼，物件若赶袂出来，顶悬甲你围来。只要有心哦，无啥物代志是做袂到的。经理，同事啊，我有影是无看毋对呢。这边遮尔啊短的时间，你就甲这10万台的计算机赶出来，袂歹哦。多谢经理啦，我只是尽力去做啊。经理，陈老师哦，为着这摆的 case，几啊天无转去厝里困的，你著要好好报奖金无啦？迄是当然的啦，我会甲这批货交予伊，就是看中伊的能力啊。我相信哦，你一定会达成。有影，你无法失望呢。多谢经理啦。也毋过经理啊，为着要找到这间的包厢哦，我家己大主大意，甲这个承包的介绍押悬啊，可能这批货的利润哦会较少哦。甲代志做好，信用较重要，若是利润哦，就毋是上重要啦。虽然讲公司有公司的规定，也毋过这边的状况哦真特别。你这间包厢哦，遮尔辛苦甲这货赶出来，互因较悬一寡价钱，也是应该啦。对啊，经理，即个这个新的包厢哦是我找来的啦。我发现这间公司真正袂歹，以后咱会当甲一寡货交因去处理哦。这哦，你处理就好啊啦。是讲这边哦，你嘛辛苦啊，我会加帮你争取一个奖金啊。多谢经理。奖励哦，多谢啦。好食。你看啦，即摆哦，我甲所有的货拢赶出来哦，阮经理哦对我足肯定的哦。我就知影你一定做会到。对啦，我有好消息要甲你讲。哦，啥物好消息啊？我有心啊。哈？安怎？你无欢喜哦？我是伫咧烦恼你啦。啊，这阵仔哦，
你四个去庙会拜拜，求变远，啊，静静你流散，即马真无简单，才有囡仔的。我是烦恼讲安尼起起落落，会去影响到你的心情啦。对啦，即届我会较细腻，甲家己顾好好，甲囡仔好好生落来。我相信，这一定是一个健康的囡仔。碧芬啊，你莫想安尼济啦，我是有天公伯啊，一定会予咱一个健康的囡仔，啊。你咧发烧呢？我送你去病院啦。为什么？咱弟兄是做啥物歹代志，只想甲囡仔受这种苦？爸爸，你拢唔知哦，完全即马有足侪简单的话哦，拢嘛会晓讲安尼。啊，遐牛啊！对啊。会晓行话。每一场梦总有醒来的时分，真情